那请各位开启那个范例03文字游戏这一个。那这个范例里面呢，总共可以学到几个啊？第一个就是，有没有什么方式可以快速的把这些 email 全部串成一个？因为也许我需要把这些 email 全部加在一起。但你当然不止这些啦，我只是比如说用那个5个 email 信箱当一个范例。那中间也许我们会需要用分号。比如在 Outlook 里面会用分号，或者 Gmail 里面好像用那个逗，好像用那个逗号还是什么吧，你就可以。那也许是用 Outlook 了哈。那再来就是说呢，当你把这一些 email 把它全部串接到这个储存格C6 的储存格之后呢，那有没有办法就是说干脆呢，我希望把我现在这个文件顺便呢把它寄出去，当成那个附加档案寄给这些人，那阻止，当你里面的话需要产生一个 Outlook 用 Outlook 去帮我寄信。不过呢，以往你可能的作业就是说你需要去把 Outlook 打开来，然后开一个新的邮件，并且加上这一些 email 信箱，可能你要贴过去，然后呢你阻止说明要加上去，再来就是把这个档案呢附加在里面，有没有才可以寄出去。可是有没有什么方式啊，我可不可以不需要开启 Outlook， 也可以直接把信件寄出去，也就是达到那个自动寄信的这个目的了哈。那当然这个地方呢，如果在 VBA 里面当然绝对办得到了。 OK， 那要怎么做啊？其实特别注意啊， VBA 我觉得它有一个很强大的地方，就是说它可以去呼叫什么，它自己本身没有这个功能，但是它可以呼叫比如说同一家公司 Microsoft 其他的那个，比如 Outlook 或者 PowerPoint Word 啦等等的，利用什么，利用那个呼叫物件的方式，有点像外挂把这个外挂功能挂进来之后，达到什么呢，就是程式在背后执行，并且帮你去执行什么，执行这个 Outlook 然后帮你把信寄出去的这个目的啦。这个我想等一下再来看那除了这个之外的话，还有百家姓，那个百家姓呢也是做文字串接，这么多个160个姓氏，有没有什么方式最好是按个按钮吧，自动全部串在一起，并且帮我丢到这个储存格里面然后呢再来的话呢160姓氏呢，我如果将来希望呢自动帮我把它把一个储存格里面的160个字分割成160字，并且帮我按照顺序由左到右帮我排列或者是由上到下帮我排列那这个地方的话当然方法很多了我们按部就班来看那首先第一个文字累加，那累加的方式如果说你不写 VBA 有个很简单的方法了但是 会至少做两次，第一次是等于什么，等于 OK 好，来画面记录一下好，那如果说你要做文字累加了最简单就是先执行这个等号的右边的这个储存格，它会把这个串过来。第二次的话就等于什么？等于它的那个上面这一个串接，所以 end。那因为我中间会需要加上一个分号，所以呢，你再串一个分号，再加上一个 end， 应该可以理解了然后呢，再串左边这一个，那你只要做两次，上面跟左边串在一起打勾之后，底下就不用做了。为什么？你向下填满之后它等于就是上面再串左边，上面再串左边，那最后呢串下来的就会是我们要的结果了。 OK， 就是这样子，明白吗？基本上它一定中间是分号，中间是分号。好，那这个时候呢当然你就可以拿这个来寄信了。好，不 OK 但是呢第一个是我们没有写程式的做法，但是呢顺便考考各位了因为今天已经是上到第11次上课了。那假如说我不要这个方法，请各位想想看有没有什么方式写个按钮，按下它自动帮我把这个范围的资料串在这里，并且中间加个分号。 OK， 这个好像前面有做过类似的，那大概提示一下应该很，你就直觉推嘛 ，for i 等于2到6 ，OK， 然后它的 B 栏有没有 ？Sales B
你就把这个资料抓出来。可是抓出来总共会有五个 email 嘛，中间要加分号，所以哈、哦，这个好像在前面有教过，你可以用一个 s 的变数，等于什么呢？它自己 s 等于 s 自己本身 and 什么 ？and 储存格里面的东西 ，sales 刮胡 i 列的 b 栏的资料。那后面的话呢，再串一个什么 ？and 哦，因为我要分号，所以再串一个分号。那跑个回圈跑完之后，再把这个串完的 s， 因为它全部都会串在 s 哈、哦。最后呢，再把它输出到那个，比如说储存格的 C6， 你可以用 range C6 啊，可以把这个结果输出到这边来。哎，那程式应该，我想前面写了蛮多，这基本上 for net 什么啊，中间一个，串一个 S， 那最后再输出，输出到哪里呢？输出到 range C6，OK， 那程式我想应该很简单，试试看哦，等一下再来看。OK， 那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就是第一个先把我们需要的 email 串接，并且把它放在 C6 的位置哦。那基本上程式的撰写，当然我这边已经有产生一个按钮哦。我们来看一下，基本上这个程式并不复杂了哈、哦。逻辑上呢，你可以从你需要的范围先推敲，所以 for i 等于2到最下面一列，但你这个数字可以改为6了哈、哦。然后呢 ，s 等于 s 自己本身，好 ，s 等于 s 自己本身哈、哦。关一下。等于 S 自己本身 and 什么呢 ？and B 栏哈，所以 sales 的 I 列的 B 栏后面呢，也许我就串接一个逗点哈。不过我印象中好像 Outlook 是分号了，所以把它改一个分号好了。逗点好像会有问题。OK， 那最后的话呢，我就把它输出到哪里了？输出到 C6 这个储存格，放什么东西呢？放它跑完的串接结果，直接就帮我放在那个 C6 的储存格。所以当我执行这个。这一段程序的时候、哦、按执行 ，OK， 各位可以看到、哦、最后的串接结果，它就会帮我把这个范围的资料丢到这边来，哦 ，OK， 那不过结果哈、哦，丢过来，但是哈、哦，有没有发现有没有什么地方好像，就是不太 OK 哈、哦，就是各位有发现，因为它的逻辑是这样，每一个储存格后面加一个。分号当然前面都没问题，可是呢最后一个这个应该不需要了，好 OK， 所以假设说我今天呢最后这个要去掉的话，当然你可以直接在这个 S 上面做一点动作就可以了、啊、那这边的话呢，如果你要把这个 S 里面的最后的字删掉、啊、最简单的方法你可以、啊用一些文字函数，其实可以想想看，当然想 你用什么方式最快、啊，有同学想说，那不如这样好了，直接什么，直接掉不是最快哈、哦，是不是 ？OK， 好、哦、这样子，但是这样的方法哦，不是我们要的啦哦。如果你用 delete 层，那就好像是漏了一个啦。如果你要写，不然就整个写完了、哦。啊，实际上如果你要把最后的删掉的话，最简单的方法就是用 left 函数 ，left 就是从左边算过来，那需要取几个字？取总长度减一个字就好了，应该可以理解那个逻辑吧、哦、所以呢你可以怎么样呢，你打一个 left、哦、left 从左边算过来哦，那你要几就是抓，他会问你说那你的字串在哪里，那就 s 嘛、哦、逗点后面的话会问你说 length as long、哦、as long 就整数的意思，长整数的意思，不过我刚刚 才发现呢，同学好像打那个刮胡之后，后面是有提示的，这个提示是非常有帮助的、啊、因为其实我一般打程式，我都是看着，应该有记号，我都是看着他的提示，他给我的提示，那我去打什么东西哦 ，OK， 所以这个提示哦，可能慢慢你们要习惯啊，如果习惯之后呢，很多时候哦是不需要去背它的。程式其实说真的不是用背的啦、哦、你越背的话越辛苦，你会发现你背不完的程式，这些所有的程式我没有一行是用背的，有些东西也许当然我写过了，我会拿来参考，但是我不是用背，我理解之后我其实就都写得出来、哦、而且这全部的程式你们在上面看到每一行都是我自己 key 出来的、哦、因为我是利用我的逻辑，我想要做什么，这个想要做什么不是刻意去预设好的，而是说刚刚好我这个范例里面需要什么我把它打出来的哦。
OK， 所以以后你的那个 VBA 实际上是你的工作的流程，每个人都不一样，所以呢，你可以做，实际上你如果想得出逻辑，你的程式就可以写得出来。好 ，OK， 那这个地方的长度啊，你就可以这样。那我要知道说，哎，这个字串里面的总长度，那我可以用哪一个函数呢？也都一 n 嘛，哈，这个前面讲过，刮胡，把 s 放进来，好，然后呢，减一 ，OK， 那就是从最左边把这个放进去，啊，然后 OK， 然后就把它减一了，哎，理论上应该这样就 OK 了，来试一下好了，基本上呢应该看得懂吧，哈，把 s 放进来，然后我要从最左边算过来，总共总长度减一个字就好了。啊，所以你把它执行过 ，OK， 有没有发现？哎，逗点就不见了 ，OK 哈。所以其实哈，你可以灵活应用那个像 left 啦，像 right 啦，或者是像 mid 啦，哈，这些相关的函数呢，它都可以帮助你把你不需要的字串啊给去除掉。好，那 OK， 那如果我说今天我已经怎么样把这个 email 信箱给串联好了，那接下来当然我显而易见的是说，一般我如果要串 email， 大部分都是要寄 email 啊，所以哈，有的时候是怎么样，我可能会需要自动去寄信，而且我的需求啦，假设以这一题来看哦，我希望把一个 mail 寄出去，这个 mail 里面呢，哎，大概会有这样的需要，就是说我希望寄给这些人之外，也可以把目前的这个档案，现在这个档案哦，顺便也寄给他，哎，他就收到了。好，类似像这样了。那如果说以往哈，你可能要打开 Outlook， 然后把什么这个这些人的啊这个 email 加上去，然后主旨内文再 attach 一下。可是如果这一件事你每天都要做，或者说你可能每天要寄给非常多的人，哎，是不是你也可以把它写成一个回圈，然后每天哈什么时间或者是多久一次寄 mail 给他，那都可以利用我们后面要讲的，就是如何自动 mail 哈。那如何自动 mail 啦，这里面有几个重点哦，那在云端上面我有放。接下来就是第一个，你先需要怎么样把你的 Outlook 给设定好，所以哦，第一个等一下的话啦，如果可以的话呢，你就先把你的 Outlook 在那个我们的应用程式里面 Office 这边有 Outlook 啊，好像2007跟新版哦，好像有点点还是不太一样，不过基本上设定的方法都一样，你必须要设定你用 POP3 的方式，好，那里面的话，比如说它的内寄的，因为我这边的话，我尽可能用的是那个 Hotmail， 好，所以我刚好用 Hotmail 啊。如果你没有，你用 LiveMail 也可以了啊。如果用 Gmail 好像也可以了，不过 Gmail 设定可能比较麻烦一些些。那里面的话呢，把这些相关的东西设定好，好，然后这个打勾需要验证连线等等的 ，OK。设定好之后的话呢，待会呢，你只需要呢，把这一个范本贴上去，它就可以帮你做寄信的动作了。OK， 那这个地方的话啊，怎么做？那你可以把这一段 Ctrl+C、Ctrl+V 放在哪里呢？放在这边底下贴上。OK， 那等一下再来看，就是如何用这个 Outlook 帮你自动邮寄？那里面的话呢，会需要把 Outlook 哦，把它怎么样呢？外挂到 VBA 里面啊，实际上这个观念哈非常重要，因为 VBA 我觉得它蛮厉害一点，就是说可能它本来不能寄信，但是它可以借由哈外挂，就是其实这边的话呢，就所谓的 create object 啦，也就是说呢，把其他应用程式哦透过物件的方式产生一个物件，在背后帮你完成这些事情。那基本上哈，它怎么样去开启 Outlook 其实非常简单的，后面你只要知道它的名称 Outlook.application， 这个名称都固定的，你可以在那个官方网站上的 MSDN 里面都可以查到相关的资料了。然后呢 create object， 你就建立一个就是 Outlook 的物件。那一般寄信的流程不外乎就是把 Outlook 打开，那有点像是建一个 Outlook 物件，只是差别在哪里呢？差别是一个是看得到的，一个是看不到，在记忆体里面帮你处理。第二个的话呢 ，create 就是再来怎样 create 一个 item， 什么意思呢？有点像你按一下新邮件 ，create 一个 item 就是产生一个新邮件吧。哦，那新邮件的编号是0，然后呢再给什么呢？给它 to 就是寄给谁的 mail， 然后呢你要不要 cc
或 BCC， 一般我这边我 加 BCC 给自己哈。那 subject 主旨说明 attach，add。那如果说你要把自己现在的这个 email 这个档案呢，顺便 email 出去的话，非常的简单。你直接怎么样？加上这个 active workbook， 指的是现在被启动的工作簿，那意思就是我现在用的这个 Excel 档案。点 full name， 意思就是说呢，我的全称，意思就是说我的路径加上我的档名，就是告诉他说，你顺便帮我把我现在的这个档案呢，顺便寄给上面的叙述了哈，上面的这个 email 信箱。那最后的话呢，你就是点 send， 这个叙述 send 出去之后的话，就完成寄送邮件的这个目的了啊。不过这边好像有一个地方可能要改一下，因为我的 email 信箱哈的位置是在那个 C6， 而不是在 B2 啦，因为 B2 的话是寄给一个人，如果说我要全部的话，那你就把这个位置哦改成 C6， 那个序子的名称、工作表名称呢，确定一下是不是在文字累加 A4 没错，所以基本上它就会在我的工作表叫文字累加里面的 C6 帮我寄给这些人啊。另外呢 ，BCC 哈、哦，顺便寄给谁？寄给我，这是我的信箱，哦 ，OK， 然后直接把它执行过。基本上哈，对方就可以收到了，所以之前的话就有同学哈回去非常认真，为什么我知道他非常认真呢？因为他回去之后呢就不断练习。为什么我知道他不断练习呢？因为这边有个 BCC， 然后呢他就一直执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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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哦，一直收到，一直收到，一直收到，我就怕一个晚上奇怪怎么一直有人寄信给我，那表示应该有人在练习了，没错啦，只是说。我没有回信跟他讲说，请你把 BCC 拿掉了，不然我会一直收到哈。所以我放这表示说，我看你们有没有在练习啦。如果你们有练习，表示你们会寄给我哈。OK， 好，那这个部分的话，其实特别注意哈，有几个重点哦。第一个就是说，你必须要先把你的 Outlook 先设定好。那设定的方式哈，就是这上面的东西啦，我想应该各位都会设定啦，因为这个应该步骤只要照着做哦，设定好，然后试着上 email 给自己看看 OK 之后，就可以试着寄看看啦，所以这部分的话，我想各位试试看啊。再来就是把这一个部分当成范本，这个部分的范本哦，我觉得还非常好用，你也不用记太多啦，反正应该各位都会改吧，只要懂得去修改就可以了。那里面的话，也许你前面比较看不懂啊，我想你暂时，就是知道了解一下啦。啊，我刚刚有特别提到，就它只是在背后开一个 Outlook， 好，帮你做这些事情。OK， 来，画面还给各位试一下哈。